刘培元的英文教室啊，成语造句篇第138集啊，成语啦 ，idiom 啊，在英文里面三不五时会碰到啊，很多人华人啊学英文啊，背很多单字啊，看很多文章，可是没有在背这个，或者很少接触这个成语啊，所以问题碰到很大的学习障碍啊，或者阅读上障碍啊，因为这个成语很玄妙的。而且有时候字面上你可能猜得出意思，有时候完全猜不出来啊，因为它有弦外之音啊。像是 once in a blue moon 啊，这曾经在一个蓝色的月亮上面，谁猜得到啊？谁猜得到 ？once in a blue moon rain someone's parade 啊，就在某一个 parade 就是什么花车游行啊，或者一般的这个走路啊，这个阅兵啊 parade 啊，就是一大堆人走在街上庆祝啊。下雨了，在某一个人的这个 parade， 这是在街上啊，一大堆人在庆祝的时候啊，下雨了，什么意思啊 ？Saving for a rainy day 啊，这个就比较好猜，就是 saving for a rainy day， 为了一个雨天存什么东西啊？但是我故意这样讲了啊，但是有些就一猜就是啊，其实我意思啊，知道啊，你故意这样讲好，让我不好猜。Slow and steady wins the race 啊。就是慢一点 ，steady 稳一点，可以赢这个 race 又一字多义啊 ，race 是民族啊、种族啊，有一个竞赛啊，到底什么意思？所以又牵涉到一字多义的意思啊，这困难。Take a rain check 啊 ，take a rain check 就是啊拿一张雨的支票啊，雨的支票什么意思？所以这个很多不好猜啊，可是外国人喜欢用啊，也常用啊，所以片语在某一些方面啊。它有一点像单字，它有一个意思，只是它字比较多字比较多啊。中文有很多成语啊，所以你不能说啊，外国人你就跟我讲单字，来放马过来，我单字会背了7、8千个，单字是很多，你尽量来，你不要玩阴的嘛，你搞什么成语嘛？那老外说，我在跟你学中文，你就讲中文字啊！我也学很多，你不要动不动讲个4字成语、3字成语，然后讲一些俚语啊、俗语，我听不懂啊，一样嘛。任何语言除了单字以外，都有俚语、俗语、成语、谚语，都有这个东西嘛，大家都习惯讲了嘛。那对于外国人来学的时候，你照理说你要一起学，可是很多人就是我只记单字啊，我没有在记那些东西，这个意思啊。我们再看 ，Once in a blue moon， 我们可以造个句子，我很少看电影。只有遇到非常想看电影，我才会去看啊。我们可以把它套进去，这个套在哪里啊 ？Once in a blue moon 是很少看电影啊，还是遇到非常想看，还是怎么样？搞不懂。我不想扫你的兴啊，不想让你不高兴啊。但你的计划，我老实要讲，你的计划根本就错了，根本行不通啊。虽然我不想扫兴，可是必须实话实说，可以用 rain someone's parade 啊，用在哪里？任何一位财务顾问啊，都会告诉你要存点钱啊，以备不时之需的废话嘛。啊，当然有原来的意思是财务顾问都告诉你至少准备6个月的钱啊，但我们这边故意改成不存点钱啊，要存6个月的钱啊，就你碰到问题1个月、2个月没问题嘛，就算困难一点，碰到3、4个月、5个月也没问题，叫你存至少半年的钱啊，就说。万一你没收入啦，被炒鱿鱼啦，还是怎么样，或者发生什么事情啊，至少存半年的钱啊，可以撑一下，超过半年就不敢讲。可以用 saving for a rainy day 套进去。这则故事的寓意是说啊，欲速则不达啊，可以用这个 slow and steady wins the race 啊用上去。改天再约好了，今天晚上我有很多工作要做啊 ，take a rain check 啊套进去。啊，你看这5个成语啊，我们看看成语的意思啊。Once in a blue moon 就是 rarely 很少见的，难得一见的，很少见啊。就是蓝月亮没有啊，月亮有的时候是月亮白白的、亮亮的，有的时候比较亮一点，有的时候比较暗一点，没有蓝月亮啊，也没有红月亮啊。也没有其他很多彩紫月亮没有啊，老师英文里面就说啊有啊，有人看过蓝月亮，为什么大气折射，大气折射，看起来有点带一点蓝色啊，但很少见，就像海市蜃楼嘛，有人说我看过啊，那你到海边啊，到山里啊，你去看就看不到啊，
好像彩虹也是，彩虹比较常看到雨后有彩虹啊，但是也不一定啊，不下雨的时候你绝对看不到彩虹啊，下雨的时候没有啊，也没有啊，有时候下雨就看得到啊，不一定。所以有人说我曾经看过大气折射，什么特殊的情况中我看到蓝月亮，但是很难得啊，就很难得。Rain on someone's parade to spoil something， 就是去破坏那个气氛啊，煞风景。好像很高兴啊，人家举办一个花车游行啊，这一大堆人在那个街上啊，或者是有一队啊，或者庆祝啊，在街上啊，这个啊一大堆在要庆祝什么事情，敲锣打鼓啊，办喜事啊。就是你给他下个雨啊，这一般就是要晴天嘛啊，雨天可能延期嘛，或者怎么样的啊。这是比如说出来的时候是晴天嘛，很高兴啊，在街上敲锣打鼓啊，或者在街上走啊，很高兴啊。突然下一个雨，不是煞风景嘛？所以就 spoil something， 煞风景。Saving for a rainy day 就 saving money for later， 就存钱以备不时之需啊，不是存钱以备下雨天。而且为什么下雨天嘛存钱啊？那晴天不能，就是说 rainy day 就是意思就是说下雨啦，就像前面 rain 就是煞风景啦，意思不好啦，人都喜欢晴天啦，不讲下雨天啦，晴天就很光明啊，就很顺啊，下雨天就是不顺啊，就是意思会去转换啊，比喻的用法。Slow and steady wins the race 啊，就是 reliability is more important than speed， 就是可信度 reliability 可信度是更重要的啊，比起速度更重要啊。与其跑得很快啊，不如这个你更可依赖的啊，就像龟兔赛跑啊，兔子跑得很快，可是喜欢睡觉，一睡觉啊，乌龟慢慢爬赢了。有时候人家就这个老板叫打字啊，叫两个人去打2份文件，一个他妈的10几分钟交了，哎呦打那么快啊，另外一个半个钟头还交，又打得怎么那么笨，打得很慢，哎，结果啊。再过10分钟，老板又把2个叫过来，把那个教得很快臭骂一顿，笨蛋了！哎，我不教得很快，你不是前面说我快，怎么不像骂我？另外一个说，哎，你做事很稳。哎，他教得很慢，又老板就说，那你是10分钟教了，他妈凑这一堆啊，再回去重改，不浪费我时间吗？就另外一个，哎，你虽然花了20分钟打，可是一个字都没错，我就直接可以拿去用了啊，欲速则不达啊，做得快是好。可是你不要有错啊！当最好就是你又快又正确又没错，那当然天才好。一般人很难嘛啊，做得快一定就是啊，可能这边没想好，那边没想，所以有人急性子啊，急着什么事情马上去做，我这个不想等啊，是很好，赶快做是很好，可你不要错啊，你不要说我就是急性子啊，赶快做，可是有犯错我不负责啊，老板。我的个性就很急啊，马上做。可是因为我个性急，马上做很好啊。可是我做错事不能怪我。那老板说：“切，我要你是做好啊，在做好的前提之下，做得快当然更好。可是你不能说，这个你做得快，可错误一堆，然后这个账要我吞下去不行啊。Slow and steady wins the race 啊。Take a rain check 就是 postpone the plan 啊，延期改天啊。所以这个。拿一张 rain check 雨天的支票啊，这个不能兑现啊，这个所以雨天反正英文里面都不好的嘛，那张支票可能淋湿啦，不好用啊，认识不清楚啊，这下次再来换写一张支票啊，延期改天 rain check 啊，比如说我们造句子，我很少看电影啊，只有遇到非常想看的电影才会看。Once in a blue moon, I go to the cinema. Only when there's a film I really want to see.Once in a blue moon, I go to the cinema. Only when there's a film I really want to see. 就是我很少 cinema 就等于 movie 啊 cinema 是比较传统的讲法啊，就跟电影一样。我几乎不看电影啊，可能我没什么时间啊，没这个兴趣啊，我就很少看电影啊。别人一般可能说啊，我1个月看1部吧，2个月看1部吧。有人喜欢看，我1个月看好几部，也喜欢看电影。喜欢看电影的叫 movie goer， 就反正你看英文什么 goer， 就是喜欢看啊 party goer， 喜欢去参加宴会的什么 goer goer 啊，只有当我很喜欢看电影我才会去看啊，不然一般我没什么兴趣。我不想扫你的兴啊，但你的计划根本错的。I hate to rain on your parade, but your plans are all wrong. I hate to rain on your parade.But your plans are wrong. 我不想在你的这个花车游行啊，在你的这个游行啊，大家很高兴在街上走啊，
帮你下一场雨。我不想扫你的兴啊，我并不是想扫你兴，但我必须要说，你的计划根本就错误的。任何一位财务顾问啊，都会告诉你要存点钱以备不时之需啊。原来的意思，英文是半年，存半年钱啊。但是你可能会说，为什么不存1年啊？为什么不存3个月啊？为什么不8个月啊？有些杠子头啊，有些这个酸民啊，就跟你挑毛病。我们说，反正存点钱没错。Any financial advisor will tell you that you should save some money from your income for a rainy day.Any financial advisor will tell you that you should save some money from your income for rainy day. 就每一个财务啊 ，financial 就跟钱有关系，不管财政、金融都跟钱有关系。原来意思就是 money 就钱，任何财务顾问啊都会告诉你啊，这边后面叫子句啊，用 that 连接出来的叫子句，这叫从属连接词啊，带出来的子句。要存点钱啊，从你的收入里面存点钱，以备不时之需，以备下雨。下雨在英文里面就是反正不顺不好的时候。这个故事的寓意是说，欲速则不达。The moral of the story that the slow and steady wins the race. The moral of the story that the slow and steady wins the race. 啊，这个寓言呐，寓意啊，当然又有念那个 moral 啊 ，moral 又有念 moral 啊，我们念 moral 好了。The moral 啊 ，the moral story 啊，这寓言就是说啊，这个慢一点啊，但是稳一点啊，才可以赢得比赛。就我们就翻成欲速则不达。改天再约好了，今晚因为很多发音都有美式发音、英文发音，有时候我们大部分是美式发音，有时候不自觉的啊，有时候也会讲到英文发音啊，当然还有南非发音，还有加拿大发音，还有澳洲发音、纽西兰发音，像我们这个英文看很多啊，就很乱啊，脑筋里面搞得很乱啊。像这个到欧洲去，他们就跟你，兄弟啊，见面啊，你好 ，dude，mate 啊，这个 mate 是伴侣嘛啊，伙伴啊，就他跟你打招呼，每个地方打招呼不一样啊 ，mate 就是同伴，就一说，你好，老哥你好，可他不念 mate， 他念 mate 啊，所以这个我们觉得澳洲人发音啊怪腔怪调。好，改天再约好了。今晚我有很多工作要做。I'll take a rain check at the party tonight. I have a lot of work to finish right now. I'll take a rain check at the party tonight. I have a lot of work to finish right now. 就是啊，今天晚上的这个聚会啊 ，party 啊 ，party 一定不用说翻成派对啊，什么什么的，就是聚会啊，聚会就好了，也不要说什么宴会啦，也不一定 party 就反正几个人聚在一起啊，就喝就是。party， 但是通常吃点东西，喝点酒啊 ，party 这样子啊，聚在一起。啊，今天晚上我们的聚会啊，就是改期了啊 ，rain check 改期了，因为我今天啊，这个后来发现有很多事情，有很多工作要做啊，改天啊，改天我请啊。今天是 Go Dutch 啊 ，Go Dutch 就是啊，各付各的啊 ，Dutch uncle 啊，荷兰叔叔，你看 Dutch 这个有一些啊成语啊 ，Go Dutch 啊，走到荷兰就是大家各付各的啊。Dutch uncle， 荷兰叔叔就是意见很多啊，一天到晚嫌你这个嫌你的 Dutch uncle。那我有15个频道啊，不是只有一个啊，所以你帮我按订阅啊，一般都是只按一个，但我的视频比较特别啊，因为有15个频道，所以可以按15个订阅啊，要分开订啊，分开下面都有连结，所以麻烦帮我按15个订阅啊。好，这期讲这里。